春节连假长达九天，许多民众都计划全家出游，但这段期间陆客来台也可能达到高峰。旅行工会估计，年假期间每天至少有5000名陆客来台，比平常多出20%。加上国民旅游的人次，可能会塞爆重要景点。陆客比较多的当然是故宫嘛，啊，那第二个日月潭、阿里山、太鲁阁、南红。虽然旅行工会强调台湾的饭店及游览车数量绝对足够，但观光局已经要求春节期间陆客团必须确认有车座、有饭店住才能来台。而在台湾的重要景点也有管制，像阿里山将首度祭出每日限6000人入园的措施，上午3500人，下午2500人。森林游乐区如果是团客大型的游览车就必须要预约分段入园。另外，花莲的太鲁阁在大年初三到初五也会实施交管，游览车一天只限80辆通行。观光局表示，陆客团将严格落实景点人数的通报机制，民众出游前也可以上观光局的网站查询哪个景点的陆客人数最多，可以避开人潮。记者林正武、郭俊霖台北报道。